当金上校的这个问题问出去之后，车厢里没人能给出答案。那个韩忠孝的声音明显有些艰难。确实，这有些不太符合北新的政治审查机制，他们连家族里有南离亲属的都不能从政，怎么可能会在如此重要的位置上用一个混血呢？听着这艰难中夹杂着痛苦的声音，金上校笑了笑。你还疼呢？疼死了。韩忠孝夹着双腿，脸上明显还有点白。那个暗影天王真是该死，下那么重的手，我感觉自己都肿了，也不知道还能不能再用。金上校笑了起来。别这么说他，暗影天王是我们的好朋友。韩忠孝稍稍一愣。可是您利用了他，他现在肯定很生气。朋友之间偶尔利用一下也没什么。金上校看着屏幕里的身影说道。更何况难得遇到这么一个有勇有谋的朋友，得多利用几次。韩忠孝咳嗽了2声。我觉得他可能没把您当成朋友。这不重要，朋友之间就该相爱相杀。金上校重新定义了朋友的概念，他摇了摇头，随后看向了窗外。会晤应该已经快结束了吧？韩忠孝说道。应该快结束了。金上校揉了揉眉心。这种事情真是很麻烦，下次再有这种会晤，直接放在北边好了。韩忠孝的手里也有一个平板电脑，他看着屏幕里的实时战况，说道：敌人的进攻火力很猛，35层的防线可能要被攻破了。金上校说道：有苏无忌在，不会出现这种情况的。不过现在倒是可以让特种部队发起支援。他看了看屏幕里那满天飞的回旋镖，道：这种新式武器倒是有点意思。待会儿见到多诺万，我得问问他什么时候把这些东西搞出来的。多诺万，这位米国陆军的高级将领竟然秘密抵达了南里首都。韩忠孝看了看路线，说道：我们快到米军基地了。这多诺万从非洲直接来到了南里，住了这么久，名义上说是考察驻南里米军的工作，可实际上应该就是要近距离干涉这一次的破冰计划。金上校说道：他约了我好几次，我只答应在今天见他。你知道为什么吗？韩忠孝问道。为什么？我不太了解。今天见面，一方面是为了看一看他们气急败坏的样子，至于另一方面，我想堵了某人的后路。金上校微笑着说道：您要断了严坤的后路？韩忠孝问道。金上校不置可否，随后微笑着说道：多诺万不能公然出手干涉破冰计划，他其实也只能做一个旁观者。我和他打了赌CIA 的间谍们这次不会成功，现在看来我们要赢了。太解气了。韩忠孝说道。估计米军基地里的某些人已经快要气疯了，真想快点看到这场面。其实从2人的对话中就能看出来，当初苏无忌想要让朴妍希去跟驻南里米军司令偶遇，是多么直指真相的决定。金上校的思绪已经转了回来，他的目光再度落在金奥丽的脸上，自言自语：这个混血女孩到底是谁呢？韩忠孝说道：要不要查一查她？金上校沉思了几秒钟，说道：等冲突结束，让北京的高级将领们先回去，想办法把这个女孩留下来，让她走不成。说完这句话之后，他所在的这台车便行驶到了米军基地的大门口了。就在这个时候，
一则新闻从平板电脑的屏幕上弹了出来。新闻的内容是：南里首都出现了劫匪，目前声称绑架30名人质，人质身份全部是南离大学的师生。韩忠孝立刻意识到了这其中的问题，他盯着米军基地门口巡逻的大兵，不禁恶狠狠地骂了一句：这帮混蛋真是无所不用其极，用这种下作的方法来对付我了。金上校摇了摇头，我还真是低估了这帮家伙的下限啊。话音落下，车子已经驶进了米军基地。这群该死的混蛋！韩忠孝骂了一声：上校，我们该怎么办？这严坤确实是有些实力，不得不说，这些下作的方法在大部分时候反而能够取得极好的效果。金上校说道：把现场指挥权全部交给苏无忌，暗领天王一定能找到翻盘的机会。安全峰会的指定酒店里，各国的警界高层们都还在等待着峰会取消的消息。10几公里外已经噼里啪啦的打了1个多小时了，现在还没消停。南立的军警们已经把周围全部封锁，媒体记者们根本无法靠近，民众们也完全不知道真相，只能在网络上发帖子瞎猜测。然而相关的帖子发出来没多久就全部被删除，反而使得民众们心里更为恐慌，已经有人开始驾车逃离首都了。夏洪镇站在窗边沉声说道：冰凌，如果你有任务在身，现在是最好的行动时机了。是的，夏叔叔。岳冰凌说道。行动处的同事们已经快要锁定了刘伯果的位置了。夏洪镇点点头：快去吧，这样的蛀虫无论跑到哪里都得抓回来。刘伯果曾是首都财政系统里的司长，控制着全国的基建审批，真的是个肥地流油的差事。但在首都金融地震之后，他得到了中央调查局要对金融系统内进行高压反腐的消息，便提前出逃。其实宋鹤鸣手底下的几个调查组一开始只是把注意力放在魏家和林家的身上，距离查到刘伯果这条线还有很远的距离，但他偏偏得到消息提前跑了。刘伯果这么一逃，使得中央调查局的一条重要的线索链条全断。所以究竟是谁暗示刘伯果出逃，就很耐人寻味了。在刘伯果逃走之后，夏洪镇和宋鹤鸣见了一面，双方达成了合作，首都经侦大队与调查局的经济调查组联合行动，全力调查刘伯果一案。岳冰凌此次以夏洪镇秘书的身份来到南丽，为的就是秘密抓捕刘伯果。在临出门之前，岳冰凌像是想起了什么，说道：夏叔叔，我怀疑这次对你的枪击背后有可能胡。夏洪镇却摇了摇头：冰凌，你处在现在这个位置上，没有证据的话不要讲。岳冰凌的话锋一转，说道：魏家和林家是因为无忌的缘故，才落到如今的地步。听了这句话，夏洪镇微微有点意外。你是说，当初让整个首都金融圈子地震的，就是苏无忌？岳冰凌点点头：是的，一夫当关，万夫莫开。夏洪镇沉默了10几秒钟，才说道：果然是英雄出少年，那一次他几乎用杠杆撬动了地球。岳冰凌说道：其实我想说的是另外一个意思。夏洪镇不愧是当了多年的一线干警，嗅觉极为敏锐，瞬间就明白了岳冰凌要表达的是什么意思了。他的眉头微微一皱：难道说他和我一样也遭遇了枪击？不是枪击，
是针对和试探。岳冰凌虽然身在首都，目光却始终投向灵州。他甚至清楚地知道，北方江湖那2个门派与苏无忌最近发生了的矛盾。对于这次冲突，岳格格和宋之瑜的观点是一样的，这是试探整个苏家，但更是试探苏无忌。金融圈的地震表面上看起来结束了，可是余震还在地底深处持续着。夏红振说道：你的意思是我和这小子面对的是同一个敌人？概率极大。岳格格说道。夏红振说道：但是这一次不只是我，东洋的警视总监西山佑树也遇刺了。岳冰凌摇了摇头，或许是障眼法，西山总监是顺带着倒霉的那一个。夏红振点点头：去吧，注意安全。等岳冰凌走了之后，夏红振坐在桌前久久不语。如果说只是他自己遇刺，那么敌人的背后动机还很难锁定。可倘若引起金融风暴的苏无忌也受到了来自首都的针对，那么事情就耐人寻味了。夏红振沉默了很久，才拿起了手机，给宋鹤鸣打了个电话。此时苏无忌正在天台上看着漫天飞舞的回旋镖，对着一旁的京城元呵呵一笑说道：天台马上就要失守，到时候就算是你们特种部队赶来支援也来不及了。这些回旋镖都是可以远程遥控的，只要电量没耗尽，就能一直飞。南力方面，葬身于这些回旋镖之下的起码有30人了，就连金傲力都因躲避不及时而被划伤了后背，所幸伤势不重。京城元满头大汗，这次玩大了，失控了。有了这些回旋镖帮忙开路，南离战士们在天台的防线跟纸糊的一样，而敌方又有20-30人趁机用抓钩攀上了顶层。另外一边的2个楼梯口还有上百名战斗人员，眼看着就要完成突破，彻底攻进35层了。腹背受敌，似乎无路可退。苏无忌说道：这就是敌人最后一波攻势了，他们应该也没人了。京城元苦笑：我们更没人了。等援军攻进来就彻底晚了。苏无忌：价钱。京城元：别，哈哈。苏无忌一挑眉毛：加不加？京城元的眼睛一亮：加。苏无忌盯着天台上的敌人，打了个电话：艾米拉这么磨蹭，突破防火墙了吗？电话那端的艾米拉说道：马上抢到控制权。随着回车键被按下，那些漫天飞舞的回旋镖纷纷开始回旋猛冲。那20-30个刚刚攀上天台的黑衣人，每一个都被这些高速旋转的回旋镖命中，在锋刃的攻击之下，个个身首异处。京城元看着此景，愣了一下，随后抱着苏无忌，激动地大声喊道：苏先生，您就是南力的英雄。苏无忌一脸嫌弃地推开了他。与此同时，进入米军基地的金上校正准备下车，他看到了这场景，振奋地挥了一下拳头。他深吸了一口气，说道：打电话告诉大哥，让他把金家所有20多岁的女孩全部找出来，挑出一个最优秀的嫁给苏无忌。这一次，我要当他长辈。之前跟在严坤身边的那个超级黑客，此时正在500米之外的某个民房的2楼。他正看着电脑上的那些高速飞行的小绿点，惊怒交加地骂道：该死的，这怎么可能呢？控制权怎么就这么易主了呢？那些小绿点就是回旋镖。他的手指加速敲击着键盘，可是却完全无效。
这个回旋镖的控制系统已经彻底不受他的控制了。看着那些小绿点忽然改变了飞行方向，这超级黑客大惊失色，直接把电脑一推，立即扑倒在地，刷刷刷，接连好几个回旋镖高速杀到了窗前，轻易的就击碎了窗玻璃，凶狠地冲了进来。在那锋刃的高速旋转之下，房间里的家具全部被搅碎，木屑与烟尘纷飞。在这些烟尘之中，响起了一声惨叫。那黑客的一条腿已经被生生削断。紧接着，下一个回旋镖飞来，直接从这黑客的脑袋上横扫而过。他的整个头颅都被切成了两半了，血液混合着脑浆狂喷。此时，抢夺了控制权的艾米拉已经把系统调整成了自由攻击的模式。这几个回旋镖在房间里来回攻击，却能极好地避让开所有的坚硬障碍物，只有一个失控撞到了墙壁上，深深嵌入其中，失去了动力。1分钟之后，几个回旋镖的电量都耗尽了，全部跌落下来。而那个黑客的完整尸体已经根本找不到了。房间里到处都是血肉碎块，和那些家具碎片混合在一起，难分彼此。对于苏无忌来说，半场开香槟显然不是他的风格。虽然天台这边的敌人已经被扫荡一空，但在那2个楼梯口，起码还有近100个敌人在持续进攻着。就连南厉的陆军总长也肩膀中弹，退到了另一侧的安全区域。感谢你，苏先生。这总长气喘吁吁地说道。他叫全在明，今年已经快60岁了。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你堂堂陆军总长不去破冰计划的真正现场，在这里掺和什么的？这破冰计划名义上是2国军方的最高领导者参加，因此这位全将军当然更适合出现在真正的会晤地点。不，我出现在这里才能更好地作为诱饵，让敌人相信这里就是真正的破冰计划现场。全在明微笑着说道。苏先生，咱们2人是双保险。苏无忌摇了摇头，连人家陆军总长都这么身先士卒了，严坤被骗到这个陷阱里也是没办法，即便换作是自己，也有可能中招。先想办法扛住这一波进攻吧。苏无忌说道。弄不好你这个总长今天都可能会交代在这里啊。全在明忍着伤处的疼痛感，笑着说道。不，这让我找回了年轻时的激情，这种激情或许这辈子都再难找回来了。苏无忌深深地看了他一眼，道：佩服啊。金奥利今天是真的够勇猛的。他的后背上被划出了一道口子，鲜血已经染红了一大片衣服，而这姑娘居然毫不在意，仍旧在与楼梯口的敌人厮杀着。不仅是他，其余几个北星国的将领皆是如此，就连金奥利哥哥的那位替身都是悍不畏死的厮杀在防线的最前端。苏无忌看着此景摇了摇头，不知道该对此做什么评价。这个金奥利有些时候很聪明，有些时候又很傻，傻得不行。当然，这种傻和愚蠢是大不相同的。而就在这个时候，走廊末端的楼梯口失守了，2枚手雷被丢了上来，把负责防御的几个南离战士全部炸死了。趁着这个位置的防御力量还没来得及补上，那些全副武装的黑衣人便迅速持枪冲了上来。不过他们才刚刚杀到35层，便直接把枪支丢掉，纷纷从背后拔出长刀。此时顶层还有余力能进行防御的南离战士已经不到10个人了，
就连国际情报处长金成元都给自己的突击步枪装上了刺刀。南丽这边的人快要打光了。苏无忌看了看一旁的全在明，后者左臂的衣服已经完全被鲜血染透了，却还想着往前冲。他一把将这位将军拉了回去，摇了摇头说道：你在这里歇着吧，我去。说着他直接冲向了前方。看着他这决绝向前的背影，全在明由衷地说道：金先生说的没错，有苏无忌出手帮忙，南里不会输。金奥利的补位速度很快，他在看到走廊尽头尸首的第一时间，便手持军刀，毫不犹豫地冲了上去。其余几名北新的将领也是紧随其后。不过这次攻上来的这波人，明显也是和之前进攻天台的那波人一样，进行过长期的近战训练，彼此间的配合极为默契。一个照面之下，2名北新将领直接被劈翻，倒在了血泊之中。看着伤势，他们也许无法再活着回到故土了。这一下之后，局面瞬间变成了金奥利正面硬抗10几人。全力激战那么久，他已经明显要力竭了，现在所面对的几乎是必死之局。不过金奥利的眼睛里没有半点害怕，娇斥一声，再度冲向那凌厉的刀光。打到现在，肾上腺素飙升到了让他根本感觉不到后背伤口疼痛的程度了。但这次冲上去的结果其实很好判断，金奥利或许能杀死1、2个敌人，但他一定会迎来被乱刀劈死的结局。给我回去啊！苏无忌吼了一嗓子，这声音传入耳中的下一秒，金奥利便感觉到自己的腰肢被一个男人的手臂搂住了。从对方的手臂上传来了巨大的力量，把他甩向后方。在身形飞起的那一刻，金奥利分明看到一道绚烂的紫色剑芒从自己的身边骤然亮起。那个持剑的年轻身影与这灿烂的紫光融为一体，让他感觉到了目眩神迷。唰，紫色长剑绷得笔直，瞬间荡开了好几把长刀。苏无忌趁机冲进了敌人中间，一个猛烈旋身，紫色剑芒如同飓风般在敌人之间生生炸开，血光四溅，残肢断臂随之飞起。7、8个全副武装的黑衣人这一刻全部飙血倒下，而苏无忌紧接着便是腾身而起，身形拉得如同满月，紫色剑光骤然间炽烈了数倍，烈阳当空。轰！苏无忌的大臂一挥，直接把茫茫剑光劈进了楼梯口，这完全是在释放着群攻。那些还没冲上来的黑衣人在紫色剑芒扫过的瞬间，又是倒下来一大片。陆军总长全在抿在后方，看着此景感慨道：这种能够以一己之力决定战局的猛将，为什么不是生在南里？看得真让我羡慕啊！金成元处长在旁边说道：我们可以想办法把她变成南里女婿。这一场仗都还没打完呢，他们已经开始盘算着把苏无忌拉拢过来了。好主意，疼！全在明捂着伤口，虽然气喘吁吁，但眼睛里已经满是亮光。我的小女儿今年在南离大学读大4，和苏无忌的年龄相差不多。程元，你这真是好主意。金成元咳嗽了一声说道：全总长，我的意思是，这个女孩还是得从金家里挑。全在明一听立刻不爽了：你们金家的女人颜值不行，能有我女儿漂亮。金成元呵呵一笑：你女儿去年割双眼皮都被狗仔拍到了，割完之后
那一双眼睛肿得跟电光茄子似的。全在明咬牙切齿，你们金家的女人都是大方脸。这根本没征求苏无忌的同意，就已经在婚姻大事上开始争抢了。要是让他们俩再聊几句，怕是能当场干起来。在苏无忌释放出了一招烈阳当空之后，下方黑衣人死了好几个，还有7、8个被剑光伤到，剩下的人明显开始迟疑了。也不知道是他们得到了撤退的命令，还是被苏无忌的悍勇震慑到了。几秒钟之后，竟是放弃了进攻，从楼梯一路撤退。此时南厉的特种部队已经封锁了这几幢写字楼的周边区域，任何人不得进出。这些黑衣人就算是能撤到楼下，也很难活着离开包围圈。苏无忌看着一旁满身鲜血与烟尘的金奥利，微微不爽地说道：又差点把自己的性命搭上了直吗？金奥利靠墙坐着，俏脸扬起，微微一笑：谢谢。螃蟹个屁！苏无忌说道。金奥利忽然说道：非洲那次咱俩那样不是意外。苏无忌：谁跟你提非洲了？20分钟前还否认来着善变的女人。几分钟后，40、50个黑衣人已经撤出了1楼。看来严坤所安排的队伍人数应该在150人左右，现在打的还剩下不到1/3，损失算得上是极为惨重了。而这时候，砰砰砰砰，接连几枪响起，这一群撤出来的黑衣人瞬间倒下了好几个。崔西和汉密尔顿正一人抱着一把狙击枪，趴在隔壁2栋楼的制高点上。与此同时，一架飞机已经从南厉首都机场起飞，向南绕了一圈，随后突然折返方向，飞往北边。破冰计划的第1阶段似乎已经悄然完成了。一个瘦削的中年男人正看着舷窗外面的世界，久久不语。一旁的男性官员鼓起勇气，打断了沉默，说道：哥哥，奥利可能还没脱离危险，我们就这么走了。这个中年人摇了摇头，说道：让金奥利在南厉多留几天吧，这里更适合他。周围的人都不明白这句话是什么意思。飞机即将跨越国境线，下方那繁华的万家灯火已如退潮般变得稀稀落落，而前方的清冷大地仿佛让世界退回了黑白胶片的年代。中年人凝望着窗外，罕见地轻轻一叹：这些年来，我对奥利终究是有些苛刻了。崔西和汉密尔顿早在这2栋楼顶层的敌人被清除之后，就已经悄然来到这里了。此时好几个黑衣人被狙击枪放倒在地，其余人纷纷寻找掩体躲避。可楼下这一片空旷的办公区广场，除了有个水池雕塑能藏几个人，还能躲去哪里？都是活靶子。如果不是苏无忌特意要求让崔西不要把加特林带来，估计他此刻已经站在顶楼，朝着下方肆无忌惮地倾泻着子弹了。我就不该听影子的，现在这一枪才能带走一个，真不够爽啊！崔西一边射击着，一边对着通讯器吐槽：呵呵，加特林和子弹箱加起来有多少斤？你觉得你带着那俩玩意能悄无声息地摸上来？汉密尔顿说道：窜息，你连射了5枪，现在该换个狙击位置了。崔西正贤打得不起劲，说道：无所谓，他们都在下面，周围没有人能射到我这群渣渣。的确，此时夜色已经变得浓重许多，而崔西的这句话尚未说完，一发子弹便擦着他的头发飞过，射进了身后的天台水箱里。
哪里来的混蛋？崔西惊出了一身冷汗，立刻趴了下去。刚刚在子弹擦过的那一瞬间，他的侧脸都清楚地感觉到了灼热。你的周围确实没有和你同一高度的建筑物了。汉密尔顿早已更换了狙击位，他通过瞄准镜扫视了一下周围，说道：在你的正面，唯一能让狙击手从这个高度上狙到你的高楼，还在3公里之外。这家伙的实力这么强？崔西深吸了一口气，这样的视线条件，他在3公里之外开枪打我，还差点爆头。这倒不是崔西轻敌，而是对方这一枪所展现的实力远超普通狙击手，强悍的不合常理。他的枪和子弹一定改装过。汉密尔顿沉声说道：你别再抬头了，今天遇到了超级狙击手了。以崔西的性子，自然很不服气。被一个狙击手隔着3公里压制了，这要是传出去，还不得丢死人？本天王要反杀！说着，他直接匍匐到了楼梯口。而就在这时候，又是一发子弹凌空飙来，擦着崔西的头顶飞过，把天台的玻璃门瞬间打了个粉碎。趁此机会，崔西直接翻身冲进了楼道，速度极快。就在他的身体扑倒在楼梯的一瞬间，刚刚那发子弹所发出的枪声才传了过来，大概2800米到3300米。崔西在心中判断了一下距离，毫不停留，快速下楼喊道：他一定在那栋楼顶，我现在就去弄死他。3200米之外的一幢写字楼前停着一辆出租车，而一个身影正站在天台之上，在他面前放着一把体量巨大的狙击枪。这个狙击手竟是严坤。在连续几枪逼退了崔西之后，他调转枪口瞄了瞄汉密尔顿的所在位置，发现后者已经转移到自己的射击死角，便没有再开枪，而是背靠着天台的墙壁缓缓坐了下来。他深深地吸了一口气，看起来有些疲惫。这个时常躲在背后的谋划高手终于被逼得亲自下场作战了。不过也正因为严坤这几枪压制住了游侠神殿的2大天王，之前撤出大楼的几十个黑衣人终于可以四散撤退了。他拿出手机，在屏幕上按下了几个早已熟记于心的数字，随后拨了出去。这电话是打给陆军总长全在敏的。此时全在敏正在苏无忌的身边，他看了看号码，说道：无忌，你接还是我接啊？这才间隔多久，他直接把苏先生这称呼改成了无忌了。这套近乎的样子，看得情报处长金成元在一旁直撇嘴。很显然，经过了刚刚的绝地反击之后，苏无忌在这群南离高层的心中已经拥有了至高的地位了。那几个活下来的北星将领在看着这位华夏青年的时候，眼睛里也满是佩服。毕竟毫不夸张地说，苏无忌就是救了他们的性命。苏无忌咧嘴一笑：你的电话你来接吧。全在敏于是把电话接通了，严坤那略显疲惫的声音从里面传了出来：南厉的全将军，我要和你身边的暗影天王对话，谈一谈30名人质的问题。听了这句话，全在敏说道：请你务必不要伤害人质，暗影天王就在我的旁边。现在苏无忌的黑暗世界身份，在金家这一派系的南离高层们心中都已经不算是秘密了。我在这有话你可以直说。苏无忌接过了电话，说道：你的表现真的很不错。严坤问道：但你觉得我能利用这些人质进行绝地逆转吗？
苏无忌淡淡道：本来我还觉得你能力不错，是个不可多得的人才，可在得知你提前绑架了那么多人质之后，我收回这些看法，并且坚定地认为你是个下作的人渣。我也是身不由己。严坤并未详细解释身不由己的原因，而是接着说道：况且这种看似下作的方式能在短时间内得到最大的效果，我为什么不用呢？30名人质如果出了问题，会让你在整个世界都没有立足之地。苏无忌冷冷说道：严坤，不要自寻死路。严坤自嘲一笑：现在的我即便离开了南厉，你们一样会追得我上天无路，入地无门。苏无忌沉声说道：你把人放了立刻投降，我可以保你不死。当然，在苏无忌的心里，严坤是肯定要死的。他现在为了人质们的安全，显然也是在扯淡。你我交手到了现在，我对于你的宽容丝毫不感兴趣，只想和你斗到生命的最后一刻。严坤微笑着说道：你不想听听我的要求吗？你说说看。苏无忌说道：最好别太过分。严坤说道：30名人质被我分别锁在2艘游艇上，其中有5个人身上有着定时炸弹，距离引爆时间还有1小时08分钟。苏无忌的眼睛一眯：你要怎样？严坤说道：让南离军方撤掉包围圈，1小时之内让我和我的人全部乘船离开南厉，抵达公海，我就可以不让炸弹引爆。苏无忌沉声说道：好，我答应你，南厉官方会立刻安排船只。1小时之内到达公海，时间其实非常紧张了，简直是争分夺秒。当然，即便完成了严坤的条件，苏无忌也并不相信对方会真的如约解除炸弹。此刻的严坤困兽犹斗，时刻都有可能干出狗急跳墙的事情。这么简单就答应了？严坤微笑着说道：你看，我就说这种下作的方式效率很高。苏无忌冷冷问道：人质在哪里？严坤轻笑着摇头：不着急，等我的人全部出现在公海上，我再告诉你答案。苏无忌咬着牙：即便到了那时候，你真的能遥控取消炸弹吗？严坤似乎已经靠人质把苏无忌给压制住了，他笑着说道：照我说的办，其他的你别管。当然，如果你能在这1小时之内找出人质的藏身之地，并且提前解开他们身上的炸弹，算我倒霉，祝你好运，暗影天王。说完，他便直接挂断了电话，起身迅速下楼，上了自己的那台伊兰特出租车。可是就在这时候，一台高大威猛的现代帕里斯蒂从对向车道高速驶来，忽然间猛打方向，狠狠地撞在了这台出租车的头部。轰！严坤所在的这台老旧伊兰特直接被撞爆了气囊。一个中等个头的中年男人从帕里斯蒂上开门下车，而此时严坤也一脚踹开了变形了的车门，迈步走了下来。两人一见面，同时抬起了拳头。轰！无比剧烈的对轰，气爆声陡然在这一片天地间炸响，这片区域的灰尘都被激发起来，朝着周围疯狂席卷。气浪消散之后，严坤后退了10几步，而那个从帕里斯蒂上下来的男人却只是退了3步而已。这个男人竟是高海峰。这位国际刑警组织的专家显然专业实力极为过硬，他从开战之后便一直在附近寻找着蛛丝马迹，竟是先于崔西和苏无忌之前判断到了严坤的藏身之处。严坤能在天权神殿中身居如此高位，自身的实力显然不弱，
但面对高海峰那爆裂的一拳，他还是处于了明显的下风。此刻体内气血激荡，让严坤觉得很不舒服，发甜的喉咙让他已经有了一种要吐血的感觉。高海峰迈步上前，冷冷说道：人质在哪里？嚯！严坤盯着高海峰，根本没回答这个问题，把吐血的感觉强行压下，反问道：你的重拳怎么那么像？高海峰的表情一沉，身形腾起，拳头犹如重炮一般朝着下方重重轰出。这拳风之中透着一股无畏向前的决绝。严坤不闪不避，直接迎了上去，气浪翻飞，烟尘四起，周遭已经快要目不能视了。气浪所波及之处，连那柏油路面都寸寸开裂。双方连续交战数十下，一个身影倒着飞出了战圈，他接连撞断了好几棵碗口粗的行道树，重重跌落在地。正是严坤。噗！他吐了一大口血，死死盯着高海峰，说道：原来你就是那个失踪多年的战神传人。当战神传人这几个字从严坤的口中说出来，能够明显看到高海峰的表情出现了些许的变化。这变化并不多，就像是有重量不大的石头投进了古井无波的湖面，激起了小小的浪花，但这浪花也仅仅是转瞬即逝而已。战神传人这个称呼和我已经没有了半点关系。高海峰的声音沉沉。换句话说，你们所知道的那个战神传人已经死了。这显然已经算是承认了。严坤沉沉地叹了一声，说道：我真没想到竟然会在这里遇到你。他似乎也挺有感慨的，起码从表面上看起来是这样。高海峰看着他，眼光平静，说道：早已过去多年，没想到还有人比我对我的往事更感慨。严坤说道：我想知道，在你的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当年根据 CIA 对黑暗世界的调研结果，你必将成为战神殿的领袖，甚至能带领战神殿重新崛起，笑傲整个黑暗世界。高海峰的声音淡淡：那帮远隔大洋的米国人可真是够看得起我的。那是非常保守的评估，没有人怀疑过战神阿瑞斯的眼光，他看人比太阳神阿波罗更准。严坤明显加重了语气，接着说道：可你后来为什么光速堕落，你的消失使得整个战神殿现在都没什么存在感？战神殿是黑暗世界里老牌的12天神势力之一。据说那一代的战神阿瑞斯曾经潜心培养了一个少年，传言此人能力极强，天赋卓绝，必然可以重振已经在下坡路上走了很久的战神殿。但是后来，这个被寄予厚望的战神传人，在得到了阿瑞斯的真传过后，却几乎在黑暗世界销声匿迹，而缺少了真正领军人物的战神殿，也不可避免地进一步走向没落，现如今已是苟延残喘。高海峰的声音极为冷淡：战神殿和我已经没有了任何的关系了，你已经濒临死境，再提这些话题来拖延时间，完全没有任何必要。可你就是战神传人，战神是我当初的偶像，你为什么不珍惜这样的机会？严坤已经站起了身，他咬着牙说道：我想知道为什么。似乎他对于这真相极其在意，甚至情绪都明显激动了起来。我说过，过去的那个我已经死了。高海峰说着，再度抬起了拳头。
拳头的前方，那些似乎毫无重量的空气都已经凝固，飘荡的烟尘也随之定格。这是杀机，强烈的杀机从高海峰的身上散发开来。严坤盯着他的状态说道：你是战神传人，无论你怎么否认，曾经的那段过往都无法抹去，你就是导致战神殿没落的罪魁祸首。这家伙的脑子非常灵活，此刻不断地提起战神传人这个词语，也不知道究竟是内心真的很愤懑，还是想要让高海峰因此而产生状态波动。高海峰身上的杀机顿时变得更加凌冽了。之前在灵州对战伯克的时候，他的身上还并未表现出这种凌厉的杀机。严坤见状冷冷说道：我已经猜到了，战神殿的进一步没落全都是因为你，对不对？高海峰面无表情。我说过，战神殿早已和我无关。随后他往前踏了一步。这一刻，天地为之而色变。高海峰这一拳虽然还没轰出，但俨然已经形成了毁天灭地的威势了。战神传人，恐怖如斯。看他这气势，之前在灵州和伯克交手的时候，根本是原位用全力。如果夏子熙在这里，恐怕他会收回自己之前对高海峰实力的评判。他的那句起码处于熔炉级巅峰，甚至有可能推开天灾级大门的评语，或许要在网上拔高一个大档次了。严坤面对着漫天杀机却不为所动，脸上连半点慌张也没有。他沉声问道：我的最后一个问题是，上一代战神阿瑞斯还活着吗？高海峰的眼底深处闪过了一抹无人察觉的痛苦之意。他没有回答，那似乎能杀灭世间一切的重拳已经轰然落下。这一刻，仿佛又有一重没有星星的夜幕垂落。严坤却扭头往身后看了一眼，随后直接腾身而起，冲进了这一片似乎能把他搅碎的夜幕之中。此时崔西和汉密尔顿已经赶到了附近300米的区域。我们快去支援。崔西远远看到严坤和高海峰已经开始了新一轮的激烈交战，立刻喊道。然而跑在后面的汉密尔顿却忽然停下了脚步，缓缓转身。随后他紧攥着拳头，摆出了攻击的姿态。怎么了？崔西问了一句，随后心中忽然警兆大起。他也站定了脚步，因为在后方似乎有横绝的无形压力隔空笼罩而来，这让崔西的身体已是控制不住的大汗淋漓。汉密尔顿，怎么回事？崔西喊道。这是什么玩意儿？汉密尔顿的光头表面已经出现了细密的汗珠，说道：这还要问我吗？我现在也是身体僵硬，好像体内的细胞都被这该死的气场完全压制住了。仅仅是无形的气势就能给人造成这种压迫，此人的真正实力得强悍到什么程度？可恶，咱们那个老头子能有这种气场吗？崔西反手拔出了长刀。汉密尔顿的额头上青筋暴起，低吼道：我不知道，老家伙也从来没对我们出过手啊。崔西往前迈了一步，他盯着越发浓重的夜色，吼道：装神弄鬼的东西，给老子滚出来！随着他的话音落下，一个黑衣身影缓缓地从夜色中走进了他们的视野里。不知道为什么，这个人明明只是站在30米以外的位置，可给崔西和汉密尔顿所带来的感觉却似乎远在天边，整个人显得非常模糊。别说看清楚具体的长相了，甚至连具体的轮廓都很不清晰。你是谁？崔西问道。汉密尔顿咬着牙问道：
天神级人物。黑衣人没有回答，似乎在隔空打量着他们。那两道目光轻易地穿透了浓重的夜色，又带来了有如实质的压迫力。我先上。崔西倒也是相当悍勇，往前冲了几步，身形骤然加速，30米的距离一眨眼间便将之缩短了。要是苏无忌在这里看到崔西用出这么一招来，必然会觉得很意外。在德芙兰西岛一战之后，窜西天王虽然受了不轻的伤，但是却知耻而后勇，近战实力却出现了相当明显的提升。此刻崔西的长刀携带着强烈的爆裂之势，眼看着就要劈到那黑衣人的脑袋上了。可是后者却是轻描淡写的一抬手，简简单单的一甩袖子而已。下一秒，那黑袍的袖子直接无比精准地缠住了崔西的爆裂长刀。崔西便清楚地感觉到自己的这把刀仿佛陷入了无穷的泥沼之中，他哪怕用尽了全力，也没法将刀身拔出来。这黑衣人的衣袖一抖，崔西便感觉到一股巨大无边的力量从这长刀之上传递了回来。这一股力量震得他五指发麻，根本握不住刀柄了，只能被迫松开手。那长刀便远远飞进了夜色深处，根本不见踪影了。混蛋！崔西高声骂了一句，随后身形一拧，右腿如钢鞭，狠狠劈向了这黑衣人的脑袋。然而下一秒，他便感觉到右腿随之一僵，整条腿都变得血流不畅，仿佛被冰冻了。因为他的脚踝已经被这黑衣人给牢牢抓住了，那种血液被冰冻的感觉已经开始朝着崔西全身蔓延。紧接着，他便看到这黑衣人大臂一甩，自己的身体随之完全失控，翻滚着跌落在远处的草地上。这个过程看似很久，实则只是一瞬间而已。从汉密尔顿的视角上看去，崔西只是踢出了一脚，然后便被抓住丢了出去。最让人感觉到震惊的是，这个黑衣人一边在和崔西交着手，一边还能分出精力，隔空对站在30米开外的汉密尔顿进行气场压制。这实力简直强悍的闻所未闻，匪夷所思。以汉密尔顿的性子，这种时候即便看到了双方之间的实力差距，自然也不可能落跑。他一声大吼，强行挣破那股气场压制，冲到了黑衣人的面前，重拳狠狠落向了对方的面门。然而和对付崔西的方式一样，那个黑衣人一甩袖子，便直接缠住了汉密尔顿的胳膊。这一刻，后者不禁觉得自己的胳膊似乎在下一秒就有可能被拧成麻花了。汉密尔顿一声大吼，浑身的力量涌至小臂，竟是生生把胳膊从那不见底的深袖之中拔出来了。可紧接着，那黑衣人却频频伸出了一只手，那只手上戴着黑色的手套，看起来平平无奇，毫无力量波动，甚至动作都显得不怎么快。可是这落在汉密尔顿的眼睛里，却觉得简直无法阻挡。他的双脚还没落地，浑身的血液莫名的流动不畅，连半点的防御动作都做不出来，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对方的那只手落在了自己的胸口。这动作明明看起来轻飘飘的，却让汉密尔顿感觉到重于万斤。砰！一声闷响，没有响亮的气爆声，没有爆散的劲气，就是这么简简单单的一声闷响。汉密尔顿直接被打飞出了30米，重重摔落在地，面色涨红到了极点。噗！下一秒，他便吐出了一大口鲜血。
一股前所未有的虚弱感笼罩全身。汉密尔顿的眼前已经一阵阵的发黑了，他在昏厥之前用尽了全身力气，挣扎地对通讯器说道：影子小心，奥丁来了。米军基地中，远道而来的多诺万将军正坐在司令部的天台上，他端着一杯咖啡，面前的桌上放着一根缓缓燃烧的雪茄。望着这没有星星的夜色，多诺万说道：我时常仰望星空，但是却看不到这世界的未来，因为你们这些本该犹如星星般闪耀的年轻人，却没有发出自己的光。将军，我必须强调2点。旁边的金上校说道：第一，我已经不算年轻了；第二，距离解救人质的期限只有1个小时了。我并没有兴趣和多诺万将军在此时讨论这世界该往何处去。可是你应该明白我的心情。多诺万说道：在这波澜壮阔的大时代，人类本该变得群星闪耀，而你原本也可以成为这一片夜空上最闪亮的那一颗星星。但让我有些失望的是，我们的第一次见面并不算愉快。金上校的龟皮面具下面没有任何表情，甚至他的声音也非常平静。将军，和获得您的赏识相比较，我更在意的是那30名人质的生命，以及我们民族的未来。多诺万摇头笑了笑，这笑容之中有着些许俯视和微嘲的意思。这位米国上将抬起手来，指了指脚下，把杯中的咖啡一饮而尽，随后说道：你们的未来和我脚下的这一片区域始终紧紧绑定在一起。他所指的这一片区域是米国陆军驻南黎基地。这潜台词已经非常明显了，南黎要发展，就一定要听我们的话。金上校也摇了摇头，声音平静，给出了否定的回答：不一定。面对这种顶撞，多诺万也是丝毫不生气，他反而显得非常耐心，说道：这条路已经持续走了很多年，证明方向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无论是你还是我，都不可能在短时间内改变这现状。金上校说道：不改变，正在这片土地上每时每刻地发生着。今天的事情就是最好的例子。这个故事的胜负到底归于谁，目前尚未可知啊。多诺万拿起雪茄，吸了一口，吐出烟雾，说道：年轻人最不缺的就是信心，但这往往也是你们最大的缺点。嚯！金上校说道：不，我们已经胜利了，将军。第1阶段的破冰计划已经结束了。结束了？多诺万看了他一眼。你能说出这种话，意味着你们愿意为此而付出30名人质的代价。金上校说道：我相信苏无忌。多诺万摇了摇头，沉默了1分钟。将军，你怎么不说话了呢？金上校问道。多诺万望着沉沉夜幕：我非常欣赏他，甚至超过了对你的欣赏程度。而你设计把他拉到南黎的这场局里，是我所没想到的。金上校笑了笑：那将军应该更加支持我们才是。多诺万听了这句话，似乎莫名释然了一些。他起身走到了司令部的天台栏杆旁，望着前方的夜幕，声音里明显很是轻松。谈不上支持或反对，因为我也只是个旁观者而已。还有58分钟。金上校说道：将军，时间不早了，您早点休息。话音落下，他转身走下了楼梯。多诺万似乎有点意外：你就这么走了？金上校说道：
够，我先去基地门口抽支烟，再回来。多诺万指了指放在桌子上的雪茄，说道：“这里也可以抽。”金上校笑着摇了摇头：“够，当着上将先生的面抽烟，我会感觉到很拘束，也很不礼貌。”此时，在高海峰与严坤的交战现场，夜幕仿佛被漫天杀机生生搅碎，无尽的烟尘弥漫四周，有种让人无法形容的心悸与肃杀。等到尘埃落定，场间只剩下了一个人。高海峰。严坤已经不见了踪影。高海峰的身上并未受什么伤，只是有着一层尘埃。他拍了拍身上的灰尘，表情已然重新恢复了平静。随后他重新抬起头，看向了前方。在前面100米处，有一个似乎与夜色融为一体的黑衣身影。一股无形的气场从这个黑影身上散发而出，跨越100米距离，锁定了高海峰。刚才如果不是这个黑衣人刻意释放出了一股强烈的气机，让高海峰觉察到了危险，临时停止了进攻，那么这个严坤根本不可能逃得掉。严坤平时只用脑子，很少出手，可是他的近战实力其实相当强悍，甚至要在天泉神殿的第一神类钱伯斯之上，即便是对上苏无忌，说不定都不落下风。但是这次他面对的是高海峰，是曾经那个精彩绝艳的战神传人。哪怕严坤刻意用那些过往来扰乱高海峰的心境，但他还是落得个被打伤逃跑的下场。盯着那个黑影，高海峰沉声说道：“你救了严坤，你是奥丁。”黑衣人终于开口了，他淡淡说道：“严坤是我的左膀右臂，我自然要护着他。”他这么说，无疑承认了奥丁的身份了。天权之神，高海峰沉声说道：“天权神殿不该这么涉足东亚事务，这会把你们推向灭亡的。”相比较这种概率极低的事情，我更关心的是，为什么你堂堂的战神传人，放弃黑暗世界的高位不要？奥丁的音色比较低沉，光是这声音似乎就有一种无法言说的魔力，让人本能地产生心悸，继而会从心底涌出一种臣服之感。高海峰说道：“这只是关于人生道路的一个选择罢了，即便你是奥丁，我也没有任何向你解释的必要。”奥丁问道：“我能看出来，你的身上有些不愿告人的故事，这些故事应该给你带来挺多痛苦的吧？”高海峰那张平凡的面庞上仍旧看不出任何的表情，他并未回答对方的问题，而是说道：“天权之神，你已经救下了严坤，目的达到，可以走了。”他显然看出来了，奥丁这次来到这儿就是专门为了救严坤的。奥丁却淡淡一笑，说道：“可我却亲眼看到，你差点把我最重视的手下打死。你觉得我能当做这一切都没有发生过吗？”高海峰没吭声，眼睛微眯，拳头已然握紧，漫天的杀机再次汇聚于他的拳头前面。好多年没有全力出手了，他丝毫不介意和这位黑暗世界里炙手可热的超级天神打一场。奥丁已经感受到了从高海峰身上透发出来的强烈战意，他说道：“不愧是战神传人，这么多年了，这一份一往无前的战意，我从未在除你之外的第二个人身上看到过。”高海峰并不回应，只是静静地屏息凝神，狂暴的力量正在他的拳头上积蓄着。奥丁一边缓缓走近，一边继续说道：“只是让我不解的你到底经历过什么，全境才会变得那么决绝，
好像漠视所有的生命，也包括你自己的命。高海峰的拳头已然挥出，这一拳就是他的回答。这一片没有星星的夜幕再度被无穷的杀气搅碎。与此同时，正在搜寻人质所在游艇的苏无忌已经得到了奥丁来袭的消息。他立刻让小庞去接应受伤的崔西和汉密尔顿，用最快的速度送他们去医院。崔西之前被奥丁丢出去，并未像汉密尔顿那样昏死过去，他甚至还能在通讯器里直播现场战况。而南利的军警们已经开始在各个港口拉网式搜寻，只是短时间内还没有任何的消息。严坤之前的要求是，等他和所有手下都出现在公海，他再说出把人质藏在哪里。但现在的严坤被高海峰打伤逃跑，还能不能活着支撑到1小时之后都未可知。又过了半个小时，南利的军警们不仅寻找了游艇，连带着渔船和货船全都搜了一遍，但还是没有消息。情报处长金成元狠狠皱着眉头说道：所有码头和港口都找遍了，怎么可能找不到？金奥利问道：会不会是严坤故意误导我们，人质其实不在游艇上？苏无忌说道：应该不会，除了港口之外，游艇还会停在什么地方？这时候他的手机响了起来，是朴妍希的电话。从苏无忌进入破冰计划的陷阱开始，这位来自华夏的优秀刑警便始终没有出现。电话一接通，朴妍希便立刻说道：无忌，找到了，在南利首都南部的游艇改装厂。苏无忌一攥拳头：好，妍希，你等着，我可要独自行动。灯下黑，搜遍了所有码头，人质所在的游艇居然还在游艇改装工厂，压根都没有下海。宇光船舶改装公司。此时偌大的船坞里停着2艘3层游艇，游艇的每一层都有5个人质。2艘游艇一共30人，全部是南离大学的师生。不，确切地说，这些人质都是严坤从南离大学的校园里随机抓的，并未对他们的身份进行过严格甄选。船坞周围有全副武装的人员在巡逻着，时不时有压抑的哭声从人质中传出来。人质们都被反绑着双手，其中有5个人的身上被缠着定时炸弹。一名全副武装的男人说道：还有27分钟，如果南离政府和暗影天王不答应我们的要求，你们就要被全部炸死。听到这个消息，现场的哭声更大了。人质群里有一个头戴棒球帽的女人，她坐在第3层甲板的角落里，始终很安静。这女人的长发如瀑，垂落身后，即便是夜晚，却也仍旧戴着墨镜，看不出任何恐慌的表情。而在她的身上缠着一圈炸弹，计时器的数字还在滴答跳动。低头看了看胸前的倒计时屏幕，这女人摇了摇头，轻轻吐槽：去了非洲一趟，丢了个女朋友，来南离大学逛了一圈，就被绑成了人质。最近都是什么破运气？